我很谢谢大家都来了，尤其是陈太老朋友，其实我很想念大家。我是六月天。我举双手，绝对不放下一站。人生不是天堂，就算失望，不能绝望。我和我骄傲的坚强，我在风中大声地唱这一次，就这一次，我和我的坚强。我很谢谢大家都来了，尤其是陈太老朋友，其实我很想念大家。我要感谢五月天，让我800多年没有联络的朋友都回来了，谢谢。也要感谢他们，也很支持花莲，我的故乡。然后，之后的演唱会也会在花莲。谢谢他们，他们一直没有离开中华职棒这个环境。我应该是跟他们一起长大。我们有这个好朋友、好伙伴，是中华职棒的，也是兄弟乡的荣耀。我要谢谢他们，谢谢。